桃花大眼呢非常的美丽，但是呢水汪汪大眼有时候呢它有两种状况，一个呢它容易动情动心，再来呢眼睛大又圆的人呢他其实比较单纯，比较容易相信人，尤其比较容易相信男人的那张嘴，那所以呢就很容易呢被男人呢就骗去了，所以他的情路呢一路就比较坎坷，那我们会说他是属于渣男吸铁，好，所以呢就是情路比较不顺，只在男女关系上面呢比较不美。来，但是我们还是要请教一下易化老师的哈，什么面相的女人衰郎不衰命啊？我们说现在这个年代啊，长得漂亮哈，真的就是已经赢在起跑点了。那某岁苗的原因呢，是他可能人生呢有一些缺憾。那我们今天来讲呢，色相美，外表漂亮，但是他可能命不是很美的女人呢，她的人生的缺憾在哪里？那其实这些缺憾呢，都是人际关系的缺憾。首先呢，第一点，我们看仙气蛇腰纤笔腿，这个就是她腰非常非常细，然后腿非常非常笔直，甚至有些女生她会为了要这么笔直的腿去抽脂，去打肉毒，让她的腿变很细很细。那如果是天生就这样子的体态的女生呢，她首先呢，她其实他健康状况比较不好，因为我们就说他是肌少症嘛。那第二点呢，他很容易引来异性的垂涎跟追求。那所以呢，相对他什么地方不好呢？健康不好之外呢，他的同性关系也比较不好，他会引来同性的嫉妒，那就造成同性对他的一个敌视的一个状态。所以我觉得他的不好呢是这个部分不好。好，所以他这个叫做福泽不足难寿终，因为健康不好，那其他就是同性的嫉妒。那第二个呢，我们来看看哦，这个叫做桃花大眼水汪汪，它是哪里不好呢？它是情路不顺，烂桃花多。桃花大眼呢非常的美丽，但是呢水汪汪大眼有时候呢它有两种状况，一个呢它容易动情动心，再来呢眼睛大又圆的人呢他其实比较单纯，比较容易相信人，尤其比较容易相信男人的那张嘴，那所以呢就很容易呢被男人呢就骗去了，所以他的情路呢一路就比较坎坷，那我们会说他是属于渣男吸铁，好，所以呢就是情路比较不顺，只在男女关系上面呢比较不美。来，第三个呢我们来看看，哎，鼻子高挺，鼻翼受削，这是哪里不美呢？我们说这个是夫妻缘薄，然后我们都没有，还好，对，比较容易孤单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鼻子高挺呢其实它比较强势，那我印象中呢，我们就是会有一个很知名的女明星说，姐不需要嫁豪门，姐本身就是豪门，对对对，因为她本身就很强势，她本身就很有能力，但是呢在这个同时呢怎么样呢，她也没有容人的雅量，因为她非常的比较积极，比较侵略性。可是呢人性都是慕强，什么叫慕强？不管再怎么强势的女生，她都希望她身边的男生比她强，好，这是人的本性，女生的本性。可是呢当她如果说她要将就于旁边一个比较弱势的男生呢，他可能心里呢就会觉得孤单。他虽然愿意照顾姐姐，愿意照顾弟弟，好，阿姨愿意照顾小朋友，那是因为我愿意照顾，我有能力。但是呢，我内在呢某个部分呢，我还是没有被满足的，我内在是孤单的。那如果他不愿意将就呢，他希望找一个比他更强的男生。哎，可是大家要知道哦，比这样子女生更有能力、更强的男生呢，通常他不会只有一个女人。他通常呢可能他一二三四五六甚至礼拜天都是不同的女性在陪伴他，所以呢这个时候呢他如果而且他容不下别人有第三者，所以呢变成了他的肉体、他的身体、他的身边的常常换人，然后他的我们讲说他的人际关系、他的夫妻就是比较孤单，好，所以这是在夫妻感情、夫妻关系上面比较孤单。好，那第四个呢，我们来看哦，这是肩膊下巴锥子脸，那这是哪里不美呢？这个呢，肩膊下巴锥子脸，我们当常说这个下巴呢，其实就是脘腹比较不够。那我们会说呢，这个叫做脘颈不佳，子离散。那我们讲这个呢，必须说我们三十岁之前呢，我们女生下巴一定是尖尖的、瘦瘦的嘛。三十岁之后，甚至你到为人母的时候，其实大家肉都会长出来，都会比较圆。好，那如果说你在那时候还是尖尖的话，表示这个人呢，他比较要求多，比较钻牛角尖，比较固执坚持。那这样子的妈妈其实常常会让身边的
孩子呢难以亲近，那当然到晚年呢就很容易孩子不在身边，所以呢这个就是比较不美的地方。那以上就提供给大家参考。来，1980年代的邵氏影业，当时的当家花旦除了钟楚红之外，还有演出尺度更大胆，同样以性感著称的，气质却完全不同的夏文戏。年姐，夏文戏前一阵主演的当年的经典旧作就是《杀夫》，对不对？对，修复版上映，来台出席活动。哇，当年夏文戏出来，大家没有变。哎，我跟你讲，刚刚前面哦，这是以前，这是现在，这是现在，这才前两个礼拜前来台湾嘛，真的没有差多少哎，对呀、而且我觉得气质比以前更好，对不对？现在那种很优雅、很自信，这样像日本人哎，像哦，我们刚刚前面讲钟楚红、王祖贤，是不是现在就是很难得很难得出现，也没有作品了，我们想要回味他的，就只能看旧作，但是夏文戏。到现在58岁，依然给我们很多新的作品哈。《杀夫》当然是修复版了，引起很多的讨论啊，当年是怎么拍的、还有他很多故事。但是他来台湾哈、他讲了一件事情，他说：“我愿意跟台湾的很多的新演员合作，什么吴康仁啊等等的，还有李昂，因为这小说是李昂的嘛。李昂当天有来，李昂说：‘夏文戏，我真的等你等了很多年很多年，我有新的小说，我想再把它改编成电影，你愿不愿意演？’”他说：“我当然愿意啊。”所以你知道吗，他就是充满了斗志跟活力啊，这个天蝎座的果然不一样哦。天蝎，那我们再来讲，就是说夏文戏58岁现在是什么状态。他说呢，他这次讲得很明白了哈，我现在单身。所以当时我们一直在讲说他跟黄冠博嘛那一段感情啊纠葛啊等等的，他现在很确定跟我们台湾的粉丝讲我单身，所以呢有很多的可能就可以发生了哈。好，那么再来讲，就是说先讲这个杀夫好了。夏文戏啊哈，17岁出道，就是最漂亮最年轻的时候就出道了，然后演香港什么烈火青春啊，那个也就是一个很激情的戏了，就是有大胆的那种户外的床戏啊，这样拉扯啊，这种很性欲很强的戏。后来呢因为被徐峰看中了，他觉得说哎，这个女生很敢演，在那个年代有些女明星会放不开，很敢演，找来就是杀夫。演了之后哇，这个戏他说是在澎湖的一个望安的乡下这样演，他说因为当年那种环境嘛，他说又热又闷，然后你这部片是我们台湾拍的，对，不是港片，不是台湾，所以我们台湾的这个国家电影厅才修复嘛，他和他的新电影就这部打头阵这样出来。好，所以当时来台湾，他说没有亲朋好友，而且又在澎湖乡下，很辛苦，每天蚊子咬得满身。最可怕的是什么你知道吗，演他那个老公叫白英哦，当年就是他在里面是一个就是小媳妇儿，然后每天那个老公就是回来就是喝了酒之后就打砸，然后侵犯他这样子。他说其实他一看到白英哦，他就已经吓到魂都没有了，就是真的很可怕那个样子，很融入，对，很融入。然后那个戏拍了之后，他觉得说其实他也没有想到说这个戏会那么轰动，因为那个尺度很大。当然最新的消息是说他们这次修复版啊，把当年剪掉了八段那种最争议的内容都接回去了。夏文戏说我也是第一次看到，说我们当年演那么辛苦，通通剪光光，因为当年台湾的尺度真的没办法，真的没办法，通通接回来了。那夏文戏有讲，就是说其实哦，我的戏里面常常都要我这样子很多情欲呀、等等啊之类的。他说其实像他们在拍好像是烈火青春什么时候，他说其实他们在拍摄的时候啊，因为在户外他们那种嘶吼太大声了，还引起了那个民众去报警这样子，所以当年真的是哇，我觉得他真的是戏里戏外都非常非常的轰动。那当然就是说夏文戏在跟他们跟钟楚红有点像，他就是在17岁大概到25岁的时候，他拍了很多很大家到现在印象很深刻的戏，可是呢碰到了他的克星，就他感情爱情脑又来了，黄冠博出现了嘛，黄冠博就说啊热烈追求啊之类的。他是在跟那个电视台在拍戏，拍到一半的时候突然甩耙子不拍了，不拍呢就是要跑去美国要结婚了，当下就跑走了，就是人家还打官司赔了好几百万这样。那结婚之后呢，他是生了有那个他生了两个女儿，但是就是中间一直传出来他跟这个黄冠博啊，好像黄冠博因为那时候用经济罪犯的方式到海外去的嘛，所以夏文戏就是中间小孩又很小，他又不能回来，
大概十多年前，张艾嘉找他回香港拍戏，大家都觉得说，哎，孝文戏是不是要复出？那是不是婚变啊之类的？他都没有答案哦。直到就是一直被拍到有小鲜肉在旁边出现啊，然后他又传说什么他去跑去那个什么什么饭局啊，晚上去那个应酬啊什么之类的，就感觉说他的经济状况好像不是很好哦，然后婚姻状况也不是很好，但是呢，他是不太管这些的。就像他这次来台湾，他有讲，我就是穷苦出身的，为什么我可以演这些戏，这样很底层的那些女生什么，我可以演这么下，因为我就是很，我的童年就是非常非常苦，因为爸爸在他很小的时候就过世了，然后就是妈妈这样拉拔他们这样长大，他说很辛苦，因为他小时候就是长得这样瘦瘦高高的，像个男孩子这样。但是人家会欺负他，就说哎呀，那个没有爸爸的小孩啊，什么什么，他们家很穷啊，他不要跟他玩啊什么，他就会冲出去跟人家打架。他是这样跟人家打架打架打架打打到青春期哦，就是哎，可能稍微有点样子有点出来才去拍戏，所以他每一次拍戏就是很拼命在拍，觉得说我要让人家看得起我，我不是那种说没有爸爸的小孩，我一辈子就是不行这样子哦。那当然就是说现在他重新再复出，重新58岁了，能演什么妈妈，对不对？婆婆。可是他觉得说，他说你们有什么戏，我都欢迎你们来找我，我都很乐意再重新在荧幕上各种角色哦，我都愿意挑战。我现在还是单身哦。赞，欢迎欢迎。